者徐胜伦新北报道，紧迫手中未代币，33岁陈姓男子觉得薪水不够用，他竟突发奇想，借着中职美职季后赛这波棒球热，陈男进货台湾知名打击练习场大鲁阁未代币7万枚，六月开始贩售，至10月初获暴利50万，侵权市值高达240余万。大鲁阁官方今年7月底发现回收到未币，先行排除有购买记录的信用买家，在网路上逐一清查其余卖家，并一向其订购代币，就发现陈男在露天、虾皮、雅虎等知名拍卖网站以账号 SR2692Y48106965贩售未代币，遂向警方举发。保二总队刑大侦一队据报持搜索票至陈贤在新北市汐止区民丰街住处查缉，果然在屋内搜出卖剩的14000枚未代币，警方一并将证物与陈某带回。警方表示，正版代币1枚35元，陈贤则买了1枚正版代币，寄往中国琴厂商一样量产后寄回台湾，进价1枚5元，陈某再以市价约1/2，也就是1枚16元卖出。侦讯时，陈男表示自己是一般上班族，朝9万5的工作，领子薪水实在太少，所以突发奇想制作未币，确实在短短4个月就获得暴利约50万元。讯后，警方以违反商标法、诈欺等罪嫌，将陈贤函送法办。大鲁阁官方表示，真代币在亮面、雾面的分别非常清楚，未代币则否，且真代币厚度一致，代币外围摸起来光滑，未代币则厚度不一，摸起来粗糙。民众若买到未代币，切勿径自使用，以为不会有人发现，务必告知大鲁阁人员并报警，以免触法。